冬季钓鱼到了钓点以后啊，我们首先第一步要做什么？这一步如果我们做不好，可能真的是一天一条鱼都钓不到。如果做好了，有可能能连竿抱护。那么这一步到底是什么呢？其实也很简单，就是找鱼。有的钓友说找鱼有那么简单吗？这个我相信呢，很多有经验的钓友都会告诉你一招或者两招找鱼的技巧。首先第一点就是找这个有水草的地方那么这个时候有的钓友说了，我这个地方没有水草怎么办？那就找水下有结构的地方，找这种有沟坎的地方。如果没有沟坎的时候，我们就找这种锅底的形状，也就是说中间比较深的地方。如果这个地方还没有，我们就找一些，大家看对面对面那个大坝，很多钓友在那个大坝那里钓，大坝一般都是斜坡。钓这个斜坡和这个平的交界的这个地方，这些地方都是鱼比较喜欢藏身的地方。那么我今天为什么跑到这个地方呢？这个地方是对面一个浅滩，因为这两天温度还比较可以，虽然说温度低，但是比较平稳，偶尔还会吹个太阳这个时候鲫鱼有可能会上浅滩，所以我今天到这个地方水深可能就是我刚才测了一下，1.2米左右。我就拿着这个滑漂从那边走到这边，一直走到这边，往前找，这边是最浅，1米左右，往这边有1.1米，再往前一点点，1.2米左右虽然说可能就是深这么10公分，有可能就是鲫鱼藏身的地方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钓鱼不是来了随便找个位置就开始钓鱼，我们一定要找一些有地形的地方，找一些喜欢藏鱼的地方，比我们盲目的寻找一个钓点呢，效果肯定好的不止1倍2倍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做钓。好了，钓友们，如果你下次在钓鱼的时候，一定要记着拿一个滑漂或者是拿一个手竿我们先找一找周边的地形，看哪个地方适合我们钓鱼，我们再在这里下竿，这样对我们钓鱼来说就会帮助很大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接着分享。